整成桂林台北报道。马来西亚创作歌手黄明志在一场颁奖典礼上成为大赢家，他和王力宏合唱的《飘向北方》不但在 YouTube 点击高达 1.2 亿次，他也以这首歌赢得十大原创歌曲奖、国际奖等五项大奖。领奖时他激动说 Proud to be Malaysian， 以身为马来西亚人为荣。这也是前阵子马来西亚大选变天后很多人的口号。黄明志谈到得奖感言，谢谢好兄弟王力宏，谢谢评审，谢谢余贤，谢谢所有参与制作这首歌的朋友，谢谢每一位喜欢这首歌的朋友和粉丝。飘向北方传唱度高，黄明志也和邓紫棋、王慧如合唱过，这次在颁奖典礼上赢得最受欢迎配合奖金奖、最佳作词奖、最佳歌曲制作奖、最佳原创金曲等奖项。黄明志又和王力宏合唱曲《飘向北方》是配合金曲，亮能文创提供。黄明志又和王力宏合唱歌曲传唱度高，成为大赢家，亮能文创提供。